放那儿知道吧？放都没这地方放。没事。讲一个买东西，给我叼着我。去跟那个赵富贵一起嘛，他在那个月半湾营地呢，啊，他在月半湾营地，月半湾营地是收费的，然后主播们他就是因为他要说在那儿待多长时间，主播可能是要包月，等着走的时候给他多少钱就行了啊。我摆摊卖小吃。我就在这边摆摊是卖狼牙土豆儿，卖手抓饼、馅饼。我这憋的样子太多了，也不好整，所以说我的时候还得想办法。他脑子，你传导呀？咱能帮我把赞赞戳到那个1万不？还有4000个赞赞，就到1万了。咱开播是1个半小时了啊！我现在开播1个半小时了，咱们把赞赞帮我晚上再点赞赞。没有点关注的，给胡嫂子把灯牌点个关注，送个灯牌啊！我现在是在四川的雅安的73K 营地，73K 露营地。这个营地虽然说不大吧，但是我感觉比那个新都桥的营地要好点，因为啥呀？新都桥的营地它没有树梁儿，它没有树，然后这个地方吧，它有树，太阳晒的话，你在树梁底下非常的凉快。就是都不用你搭帐篷。你在新都桥的不管是哪个营地，它都没有树。你要怕晒的话，你合着还得搭个伞。这儿的都不用你打伞。下雨肯定是要伞的啊。下雨没伞你抡着。这个营地还比较人，就在马路边上。刚才那会儿在外边的时候给你们看了，它就写着个露营地。你要在雅安就过来这边吧。每天那个邮政是10元，电车5元。啥？每天邮政是10元。啥？邮政10元，电车5元呢？你说在那个雅安大本营嘛，就是收费10元，电车5元，是吧？明天打算几点播呀？明天中午嘛。明天中午我上到那个天路18湾上面给你们开播啊。10元我一般我都是花免费的，我从来不去花钱的营地去住。像今天这个营地我也不花钱，因为有雷叔呢。雷叔不用我们花钱，雷叔说他给我们花。所以说我在这儿明天玩1天。我一般你看我哪会儿去过这个收费的营地呀？我没有那么多钱交费用。没办法，我就是没挣到钱，所以说穷的我连停车费我都交不起。小赞赞还有2500个赞赞，咱得把赞赞往上上一上。我今年路过雅安大本营的时候，我就往里边转了一圈，我就到天泉，我就到那个在哪儿了？我就到那个天泉县的喇叭河镇那儿，我住了1晚上我就在那儿住了1晚上，便是住了2晚上。住了2晚上应该是。住了2晚上之后，然后我就到那个泸定。不是，我在二郎山上还住了1晚上。然后到泸定住了个几天。泸定住了个几天，那会儿我早嘛，那会儿是4月份
4月份新都桥比较冷，我来了一趟，然后我又返回到二郎山，我又摆摊儿。我在二郎山上摆摊儿摆了有1个星期，1个星期我才挣了几百块钱。所以说那个地方不太好。然后我们又返回泸定，在泸定又休息了个3、4天，然后我们又返回到新都桥。5月22号吧，5月22号，然后我们22号我们就到贾根坝新都